吉卡娃跟小巴其实是同一天生日哦，现在住的房子都是靠抽奖得来的。小林玩具今天来开吉卡娃周边第二弹，边开箱边来唠一唠关于他们的冷知识。小巴是一个热爱音乐热爱生活的文艺青年，他的这首歌很有名。拆开，看看装的是什么。吉卡娃跟小巴其实是同一天生日哦，都是5月1号的金牛座。只不过吉卡娃呢，诞生于2017年，小巴比他小3岁，诞生于2020年。他们小小年纪啊，就得打工赚钱，不仅要去除草，还要去做各种讨伐。好好看，撕开看看。另外吉卡娃性格胆怯，就连考试运也不怎么好，他抽奖的手气可是一流，就连他现在住的房子都是靠抽奖得来的。挂件拍立得，旋转一下拍个照吧。拆这个视力牌，拆下来安装立牌，撕下来安装完成了。乌萨奇啊，是他们3小只之中声音最大的，还在各种大型讨伐以及表演节目的场合无所畏惧。